大家好，欢迎收看全民开讲。今天呢、是团圆的平安夜，在欧美国家，平安夜啊是全家人彼此相聚，表达内心的爱与祝福，祈求来年幸福的日子。但是你知道吗？25年前发生了学者专家们称为台湾法税228的太极门案，在当时民国85年的平安夜里。侯宽仁检察官居然在没有人指控的情况底下搜索太极门弟子 Brenda 的家，而且带走他的父亲，让这个本来应该是阖家团圆的平安夜却一点也不平安。让我们来听听看他的故事。 Hi everyone, my name is Brenda Chen. To stay far away from the nightmare caused by prosecutor 侯宽仁, I have moved to the United States for almost 18 years.On Christmas Eve in 1996, there was no peace in my family. Even though no one accused my dad of any crime, he was detained and not allowed to communicate with others by the prosecutor for 4 months. Our house was searched. We were scared and didn't know when my dad would come home. By means of hunger, fatigue, and threat,The prosecutor just wanted my dad to testify against my 师父. He threatened that my mom would be 10 too, and that nobody would take care of my sister and me. He was trying to force my dad to make false testimony. My dad listened to his conscience and told the truth. The prosecutor was very angry and extended my dad's detention by 2 months without any justified reason.While my dad was being detained, my dad's brothers blamed my mom. My sister even received a threatening note at school. Before retirement, my dad was the chief financial officer of a famous company with outstanding credit. However, because of prosecutor's illegal investigation, his credit was totally ruined. 2 or 3 days,After my dad was released on bail, the bank withdrew our mortgage. It was impossible for my parents to make ends meet only on my mom's salary. My dad had to ask our relatives for help. However, because of negative news reporting about Tai Chi Men, they were not willing to help us and even laughed at my dad. Afterwards, because of negative and false press reports, my mom, who worked in the Ministry of Justice, was under a lot of pressure and was forced to retire early. My sister and I went abroad to leave the heartbreaking place. She went to France, and I came to the United States. Years later, my dad received national compensation for unlawful imprisonment.But nothing could ever compensate for our pain and suffering from this incident. 7 years ago, my dad passed away with regret, unable to see the redress of the Tai Chi Men case.We sincerely hope that by speaking out, international friends will better understand this case. And remind the Taiwan government to hold the illegal officials accountable. The unlawful government officials should admit their mistakes, stop damaging Taiwan's democracy, and return the confiscated land of Tai Chi Men. Thank you.听完 Brenda 的分享，让人非常的震惊。没想到啊，在亚洲这个号称民主灯塔的台湾，检察官居然为了要取得他想要的证词，利用威胁恐吓的方式进行侦讯，这真的是太可怕了。然而在太极门案当中，违法的官员为了奖金还做出更多匪夷所思的事情。接下来请看看太极门弟子也是一位家庭主妇 Joyce 的分享，请看。大家好，我是太极门弟子，入门已经有20年了。
师父教我要修身养性，修好戒坏，时时反省，还要存有一颗感恩的心。但就在25年前，侯宽仁检察官仅凭不实的黑函就滥权起诉太极门，开出不法不实的违法税单。虽然经过10年3个月，并且在98年，在当时被羁押的太极门师徒全数获得国家冤狱赔偿，其实这就证明了太极门自始至终都是清白的，更没有税的问题。但匪夷所思的是，中区国税局苗栗分局局长陈和发竟然说法院说的不算数，一直到了去年109年，还联手了行政执行署违法拍卖太极门修行道场预定地，全数收归国有。一个民主国家的游戏规则不就是法律吗？一部人民信赖政府施政的基本原则。但现在税务相关机构变成法律的认定者，行政机关凌驾司法，试问人民该何去何从？2020年，全台就新增了1431万件的代强制执行案件，19年间整整暴增了7.52倍。但是我们想一想，台湾人民有那么不守法，那么不依法缴税吗？还是财政机关、税务机关恣意的认定人民的税捐呢？在太极门案里，还有非常多的违法的事项，例如一事不二法。刑案搜索当天，侯检察官指出，只有61万余元的两本存款账户，余额捏造成32亿余元收入。起诉书中一面指责是诈欺所得，应该全数没收；另一方面又指出有是对价及盈利收入，这不是已经违反了一事不二法的原则吗？违反了宪法保障之基本人权。很奇怪，知法的都犯法。再者，侯宽仁在侦办太极门案时，被侦查院调查有8大违失，并且函请法务部依法惩处。这个时候法务部就是应该要直接惩处啊，但是他推给了高检署，不断的拖延，最后竟以超过10年追惩时效为理由予以结案。这个时候我不禁感受到司法的傲慢以及官官相护，还有税务官员竟然可以大胆的用立可白自行修改公文，把已经原本不会被强制执行的执行日期给提早了，先下手为强。试问世界上有这种税务人员吗？有这种税务机关吗？这应该是伪造文书吧。再来一个很简单的法律问题，受证人依法根本没有课税的问题，但至今仍无法终结冤案。现在又有一项税捐稽征法的修正，政府若是课错税或者多科税，人民原本可以要求退还的时间点是无限期的，最近通过的修法是更改为15年，也就是未来只要缴了乌龙税单超过15年，就不能要求政府退税。政府科错的税是属于政府的不当得利，不可能过了15年就变成了合法。所以此次的税捐稽征的修法被许多专家学者批评为税负人权的倒退。现在税务法官专业性不足，在台湾行政法院人民的胜诉率仅仅只有6%，但是你知道世界各国财务法庭税务诉讼人民的胜诉率是多少？在德国有 44.08%， 捷克约有 50%， 荷兰约有 30%， 丹麦高达了 60%， 在印度有时也会超过了 50%， 但在台湾人民仅有 6% 的胜诉率。实际上人民的税务诉讼率也因为法官不做终局判决，造成了胜诉率更低。因此
在台湾的行政法院上，特别是税务诉讼，国家更像是赌场老千，稳赢不输的。太极门所衍生出来的各种奇怪不合理的税务问题实在是太多了，说也说不完，再说下去天都要暗了，然后天又要亮了。我的师父有教我，没有教不会的孩子，只有教不会的父母。政府官员如同我们的父母，当国家政府官员真的做错事了，就勇敢地出来跟人民道歉，纠正过来。孩子也会了解，做错事情并不可耻，只要愿意去改过就好。这就是所谓身教言教不言之教。在最后也祝大家人人有良心，天下皆太平，人人有快乐，家家皆幸福。违法官员改过来，不法税单立即撤销。谢谢 Joyce 的分享。看来啊，违法的税务奖励金和行政执行奖金作为诱因，加上失灵的救济制度，造就了多少的税务冤案，不仅是伤害了人民的权利，更是伤害了国家的发展。接下来是太极门弟子 Julie， 他要跟我们分享他跟随他的师父洪道子博士周访五大洲，和多国元首还有各界领袖会面，分享良心文化的心得。我们来欢迎 Julie 的分享。大家好，我是太极门弟子 Julie， 任职外商银行，20多岁时拜师入门，已快27年。依古里的拜师仪轨，让我认知到太极门是个古老气功武术修行门派，师父的严谨守土让我更加珍惜这样的情缘，也是这样的机缘改变了我。一个平凡的上班族，与师父洪博士走访五大洲，有幸与多国元首及各界领袖会面，跟近30位的总统交流，看着师父与元首及好友的互动，深刻感受到世界一家就是同心为永续未来努力。师父带着弟子们周游列国，不为玩乐，只为将爱与和平的良心文化广传世人，人与人之间的互动转动大环境。我也体认到真正的爱自己是健康快乐，团结世人，帮助世人。我记得2002年西非和平文化行，是师父与圣多美普林西比梅林市总统继2001年在台湾会面后第二次在圣多美见面。梅林市总统特别高兴在他官邸举办晚宴欢迎师父，总统跟师父聊得开心，牵着师父的手介绍他的办公室、他的书房、他的收藏，介绍国家官员给大家认识。总统说他访问了这么多国家，只有在太极门看到洪博士带领这么多人为爱与和平共同奋斗。我们要离去时，总统还依依不舍牵着师父的手一路送到门口。2005年梅林市总统出访尼日时，国内发生政变，政变平息后他选择宽恕政变者。他说他一直在实践他冥想世界之爱和平经中时所许的心愿，愿天下孩童尽欢颜。他说孩子们的欢笑表示他们的父亲安好，生活中也有充足的面包和水。如果我们能使孩子们展开笑颜，将会是我们为爱与和平所做最伟大的事。听到这段总统的心声，除了感动，更体会到师父为何要带着弟子们周游世界推广爱与和平。所有人都是自掏腰包，用特休或请假花时间彩排，正广见闻中学习，打开心胸，学会世界之爱。但是1996年12月19日因为宗教扫黑，太极门被污蔑。那时媒体铺天盖地的负面报道，写的说的都不是我认识的太极门。师兄姐谈心分享人生经历，单纯快乐练功的好地方，就被用眼神办案的检察官侯宽仁，在没有证据、没有调查的情况下，指使国税局税务员史月生做伪证，制造假案，迫害25年。2007年7月13日，最高法院三审判决确定太极门无罪无欠税，但国税局却不依法撤销税单。这些违法滥权的官员知法犯法，
抢夺民产，要人民怎么相信政府。调查与核税本是税捐机关的职责，国税局行政执行署却编列高额违法奖金，金钱利诱下，奖金早已变成财税人员和执行人员的目的。台湾税债户泛滥，许多假案、错案及冤案就肇因于奖金。金融业服务客户有凭有据，依照法规规矩行事，服务客户创造利益为导向。太极门税务冤案自始就是从刑案衍生出来无中生有的假案，天价税单金额如何开出，我们问了国税局25年，国税局人答不出来。这是服务人民的公仆心态吗？税务人员有业绩压力，要你多少缴一点，当人民默默承受时，后续就是变本加厉，没有法院依据的奖金就是违法，就是犯法，人民可以举发不法官员，没有资格当税务人员，领了奖金就是贪污。人权赋予人民自由发声的权利，平等是人权的核心，也是帮助我们度过全球危机时期所需的解决方案的核心。确定所有人受到的对待都不受任何歧视。联合国人权事务高级专员 Michelle Bachelet 在今年人权日致辞中表示，平等关乎于同理心和团结，关乎于理解我们作为共同的人类，唯一的前进之路只有努力实现共同利益。联合国也呼吁全球合作和团结，致力于促进和平、人权以及社会经济发展，创造世人的最大福祉。但在台湾却有不法官员贪图奖金，因一己之私撕裂国家，分化人民与政府的互信，把人民逼向贫穷甚或破产的边缘，让人民陷于违法税单水深火热之中。台湾政府每年编列给文化部、外交部台币200亿以上的预算，太极门师徒多年来一直在世界各地进行文化交流，从不曾对外募款或接受捐赠，师徒自立自费拜访世界超过100国、300多个城市，参与3000多场文化展演与文化交流，促进国民外交，推动爱与和平的良性文化。疫情期间更在线上举办超过60场会议，在全球分享良性文化的重要。各国元首、国际友人对洪博士和太极门的肯定敬重，相对于在自己国家的备受欺凌，真是令人痛心。人权是普世价值，人性尊严不可侵犯，国家必须保护人民的财产、健康和自由。台湾税法需要全民团结同心促使税务机关改革。太极门案件是法税228的指标性案件，国际社会已注意许久，我们恳请小英总统拿出魄力捍卫人权，敦促国税局撤销太极门错误税单，归还被违法拍卖与违法收归国有的土地，终结冤错假案，不再危害国家人民，提升台湾的赋税人权，促进台湾转型正义，让台湾真正迈向自由民主。谢谢 Julie 的分享，希望啊国税局能够撤销违法的税单，归还被违法拍卖跟违法收归国有的土地，终结冤错假案。因为太极门案是个指标性的案件，解决了也就代表了我们台湾迈向落实税负人权重要的里程碑。接下来让我们来听听看太极门弟子 Naoko 的分享。谁偷走了他们的青春？24年的法庭轮转人生，一部活生生的法税教材，这本畅销书就是我的人生写照。我21岁入太极门，获得了身心灵的健康，过着幸福快乐、心灵富足、乐善好施的生活。然而在我24岁那年，发生了太极门事件。那年是我生命中最寒冷的冬天，也是我的师门遭受冤屈，师父师母被羁押的日子。今天是圣诞前夕，耶稣被钉在十字架，救赎了世人。我的师父师母透过太极门案
也在解救成千上万的法税冤魂冤案。太极门案后促成了法税上的改革，专家学者提出太极门案是法税228，更是台湾的法税照妖镜。2011年催生赋税人权，这是赋税人权这个名词首度出现在台湾，甚至是全世界。我们将它带到全世界的重要国际会议，联合国全球首席大法官会议、国际教育年会和国际税务会议，让世人知晓。2012年发起赋税人权宣言，并带到全世界与联合国，自2011年到2021年举办超过1500场的法税论坛，结合法税专家学者关注台湾法税体制的改革，介入台湾税捐机关在税务诉讼的强势与独裁。相较于国际，德国 44%，捷克 50%， 荷兰 30%， 丹麦高达 60%， 印度 50%。 以上是赖世葆委员质询财委的资料，贝兰和秘鲁高于 50%， 南非 60%， 阿根廷 75%。 以上是黄世周教授提出，而台湾人民的胜诉率只有 6%。介入税务法庭法官以国税局为师，不具税务专业能力，无法进行独立自主审判的事实，催生2016年纳税者权利保护法，催生法税改革联盟成立，介入查税奖金2004年废除后，财政部于2008年用不具法律效力的内部作业要点编列税务奖励金，暗度陈仓复活，而且官越大领越多的问题，并年年揭露财政部超征问题。2014年到2021年八年超征9700亿以上，呼吁全民监督超征的款项的流向，要求财政部检讨改进，支持法税改革联盟2018年至全台各村里进行税改十大建言联署，村里长的联署率达 97%， 将废奖金、救冤案、人权的观念带入台湾大街小巷，凝聚全民法税改革的意识。而从太极门案中，我也投入了法税改革。10年前我曾经拜访一位地方财政申诉委员会的委员，他告诉我，委员会要给过已经想好了100个理由，不给过也有100个理由，那么怎么能够告得赢政府呢？在上者的决定带动着方向球，这也是为何人们胜诉率如此的低。这20多年来也拜访了不少立委，发现立委的生态改变不少。那天听到有位议员说，立委减半后，一个委员会大约11位左右，但不会每个委员会每次每位委员都会出席，所以一个法案的通过等于3到5人就能决定，这是小孩子在办家家酒吗？以前委员可能只是在一个选区5%就选上，但是现在一区只选一位，得票数就要 40% 以上，党中央的推荐就很重要了，这样委员怎么可能站在人民这边呢？所以拜访最近2届的立委，就会听到他说，党中央只要他关心某议题，其他他不了解。虽然人间没有公理跟正义，但是我的师父师母透过本门的案件，教我们明白是非对错真假，也透过本门的案件唤醒官员、行政人员、世人的良知及法税的改革。
行政们，不要再装聋作哑当乌贼了。在这圣诞前夕，希望人人有良心，在各行各业缔造永续的未来。 Merry Christmas。 谢谢闹闹口的分享。我也是两个孩子的爸爸，你知道吗？小朋友之间啊，都会玩扮家家酒的游戏，兄弟之间啊，常常发生争执。这个时候啊，哥哥都会跟我抱怨说：“哎，爸爸，弟弟都不遵守规则啊。”试想，哎，小孩子的游戏可以重来，但是我们政府可以把服务人民当作是玩扮家家酒吗？官员们啊，千万不要无视法律的规定，恣意妄为。期许我们的政府要真正良心觉醒，请听人民的声音，落实转型正义、法税改革、平反冤案，我们台湾人民才能真正安居乐业，人民才会愿意跟国家融入与共，共创台湾更美好的未来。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听听一首歌《Love》，希望啊，在今天每一个人都能够到充满爱的环境底下，一起度过这个温馨的平安夜。最后啊，别忘了给我们按赞、留言、分享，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见，谢谢大家。Shining smile of God.